这绝对是鸟类界被大家肯定的狠角色——幼鸟老大。幼鸟老大自从赢在了破壳的起跑线上后，他就再也不允许弟弟妹妹跟他分享鸟妈妈带回家的猎物。此时，幼鸟老大狠狠教训了一顿自己的弟弟妹妹，然后他就在鸟妈妈一脸懵逼的注视下，坦然地吃掉了妈妈嘴里的食物。但不讲武德的他，在鸟妈妈离去后，依旧死死把弟弟妹妹排挤在身后。果不其然，不久后，鸟爸爸带回的猎物也被幼鸟老大顺利地收入了囊中。然而，当幼鸟老大第3次被吸引出土洞的时候，排在他身后的幼鸟老二瞬间就表现出了一副不在沉默中死去，就在沉默中爆发的模样，欺负起了弱小的幼鸟老三。此时，幼鸟老二眼巴巴看着接二连三不讲规矩的幼鸟老大，再也按耐不住自己傲娇暴脾气的他，就跟返回鸟巢的幼鸟老大进行了一场激烈的唇枪舌战。但幼鸟老二的嚣张也就维持了短短3秒，就被幼鸟老大吓成了一只乖宝宝。直到幼鸟老大吃到了第4口食物，幼鸟老二才终于感觉自己支棱起来了，眼睛死死盯住了洞口。转眼他就一个箭步冲了出去，紧追在他屁股后面的幼鸟老三不久后就眼巴巴看着幼鸟老二叼着一只绿色大蜥蜴退回了鸟巢。此时吃饱喝足的幼鸟老大与一步到位撑饱了的幼鸟老二，终于留给了幼鸟老三活命的机会。但幼鸟老三却万万没想到，当轮到自己的时候，鸟妈妈居然给他捉回了一只大蜘蛛，并且他身后的幼鸟老大与老二竟同时以为他好欺负，试图越过他吃蜘蛛。只见刚刚还像是缩头乌龟般的幼鸟老三瞬间就爆发出了无敌的勇气，终于从鸟妈妈嘴里得到了大蜘蛛。然而当蜘蛛被他含在嘴里后，他才忽然发现嘴里的蜘蛛竟然死都不肯进入他的肚子，任凭他使出了吃奶的力气拼命吞咽，蜘蛛竟始终卡在他的嘴角。不久后，旁边不讲武德的幼鸟老大就攻击起了幼鸟老三。可怜好不容易吃到一口的幼鸟老三只能拼命咬住了蜘蛛，绝不放弃。此时的他不可能为了一条命连蜘蛛都不吃了。当幼鸟老大不再攻击幼鸟老三的时候，幼鸟老三就再次叼着蜘蛛一步步走到了镜头的面前。但此时的蜘蛛居然用爪子死死抓住了幼鸟老三的嘴巴，垂死挣扎着不放弃任何一次逃生的机会。然而就像是个小犟驴般的幼鸟老三怎么可能放过已经到嘴的蜘蛛？虽然他在一次次尝试后，蜘蛛依旧牢牢锁定在他的唇角，但为了填饱肚子活下去，幼鸟老三依旧紧咬牙关，绝不放弃。直到10分钟的时间过去后，蜘蛛依旧保持着自己的倔强，牢牢卡在幼鸟老三的嘴角，任凭幼鸟老三摆布。此时幼鸟老三想要吃掉蜘蛛，就不得不想办法调整一口闷的策略了。只见他一次次甩动着嘴里的蜘蛛，试图通过调整蜘蛛在嘴里的位置吃掉蜘蛛，但就像是个圆形般的蜘蛛，无论如何调整依旧还是个圆形。幸亏幼鸟老三一直没有放弃，当蜘蛛爪子被他不经意窝在嘴里的时候，幼鸟老三终于一口闷掉了蜘蛛。